都准备好了，全是我的。我跟外婆说，六套太少了，你们这婚结的不容易，最少也要八套。于是外婆就说，那既然要补，不如取个整数，整十套，取十全十美的寓意。这么多我穿不完，不是浪费吗？不会，新娘的礼服。 都是穿一日，收藏一辈子。你就挑喜欢的，余下的收藏起来，留个纪念。嗯。那二位慢慢试，谢谢。谢谢。那你慢慢试，我在这儿等你。嗯。 好看吗？好看。那我换下一套。好。 这件呢，好看，好看。 这件怎么样？这件很好看。有不好看的吗？你穿的都很好看。啊，如果我家这样，我就这辈子就待在这个院子里，哪儿也不去了。有山有水，有荷塘，莲子也自采自足的。 你要是喜欢，以后五一、十一，请你过来。是啊，要是叔奶奶不回来，你找我也行，我给你留客房。啊，我我可不好意思。这有、个、什么不好意思这个家都是叔奶奶的。对了，我给你做了二十四样点心，是现在吃还是晚上吃？晚上吃吧，我现在吃不下了。我从回来你就一直在给我吃东西。哎呀，我还是先给你拿几碟吧，吃着玩啊。哎，他们家里人可真好啊。 爸、嗯，我要是你就不敢回来。毕竟你是在这里出的事，你心里不别扭啊？嗯，我这人性格呢，属于过去了就过去了，今天不想昨天的事儿。其实他心里负担比我还重，更不想回来。我想帮他迈过这道坎。这儿是他的家，本来要定居西安，就不能常见面。再不回家的话，林叔、连穗、林飞他们都见不到他。嘴上虽然不说，可心里可难受了。 我带他们逛了一圈，小玉夸这个院子夸了一个小时。怎么样，累不累？要不要去吃个饭？好啊，正好饿了，走吧。